我要把那虫来啊，看一下这个电视机里面活的蛾子啊，来你看，在里边的小米，你太牛逼了。我是2月22号，然后是淘宝下单买的小米的电视。3天前的时候，我突然间发现这边有那个就是虫子，像飞蛾一样的东西。一开始我以为在外面，后来发现竟然是在那个屏幕里面。他们意思呢说这个不是他们的原因，给我们的答复就是说，那你正常的就是报修就可以了，然后是全部都是自费的。我们对这个处理方案不认可嘛，然后我们就打了那个北京的12315。在昨天我们又接到了小米官方的客服电话，给我们的答复是说让我们正常去报修5折的一个维修费。我们的诉求呢就是说，我现在只要求换货。